我们迅速启动恶劣天气应急预案，采取流动巡逻、定点执勤及警车带道通行措施，及时消除路面安全隐患。遇车流较大的情况，我们及时采取分流措施，有效预防和减少道路交通事故的发生，保障辖区群众安全出行。重点加强风口路段、山区路段的巡逻管控和抢险救援，保障群众出行安全和道路畅通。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TV Extend sekarang.